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的节目内容有：五中全会遗言甩锅大戏抛出反党集团，朱卫东摊牌北京不统而统路线，朝鲜一派导弹部队力挺普京，美国制裁古巴军方首长及军购网络，美预警普京或有限攻击北约盟国，西平大峡横空出世，习近平封桥经验完败。据报，中共对香港保险收益征20%税，潘石屹被曝70亿税单，富豪离岸信托遭追税，旺旺案声援者遭压制，中共被指虐狗元凶。中共中央政治局决定在10月召开20届五中全会，官方通稿把全面从严治党摆在突出位置。相关评论指出，这意味着会前、会中、会后，高层可能再度展开一轮整党和清洗动作。值得注意的是，20大之后，习近平亲自布局的中央委员会成员中已有大批官员出事，材料称人数至少在70人左右，接近本届中央委员的20%，被认为是文革结束以来罕见的高层震荡。更敏感的是，习近平过去曾推动出台防止干部带病提拔的规定，要求大面积出现问题时追究主要负责人的责任。如今落马者大量来自他主导的人事安排，这就让五中全会不仅是一次例行会议，更像一次必须给党内交代的政治关口。与此同时，围绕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又侠、中央军委委员刘振立的传闻也持续发酵。有海外评论称，张又侠案可能在五中全会前后被进一步定性，甚至不排除被打成所谓反党集团。那么，五中全会强调全面从严治党，究竟是在整肃腐败，还是在为最高层的人事失败和军中权斗寻找替罪羊？下面请本台评论员深度分析。这件事的核心不是中共突然要治理腐败，而是最高权力正在寻找一个解释危机的剧本。20大之后，大批中央委员、高级将领、系统要员出事，问题首先指向谁？按照中共自己的组织逻辑，干部是谁提拔的，路线是谁定的，班子是谁搭的，责任就应该回到最高决策者那里。习近平这些年把亲自部署、亲自指挥挂在嘴边，权力集中到个人，责任却不能在出事时突然分散给下面，这正是他现在最大的政治尴尬。所以五中全会如果高调讲全面从严治党，他表面是反腐，实际是甩锅。他要告诉党内，问题不是最高领袖识人不明，不是路线失败，而是下面有人搞两面派，有人搞团团伙伙，有人背叛军委主席负责制。这个叙事一旦成立，所有人事崩盘都可以被解释成隐藏敌人太深，而不是最高层任用系统失灵。张又侠案如果被进一步定性为反党集团，意义就更大。中共历史上，反党集团不是普通纪律处分，而是政治战争用语。它的作用不是查清事实，而是划出敌我；不是解决制度问题，而是制造恐惧。林彪、四人帮之后，这类帽子每一次出现，都是权力中心要进行大规模切割和重新站队。习近平时期重新使用野心家、阴谋家这套语言，点名周永康、薄熙来、令计划、郭伯雄、徐才厚、孙政才，本质上就是把不同系统、不同派系的挑战都包装成夺权阴谋。如果张又侠被放进这个叙事里，信号会非常清楚，军中不是简单腐败，而是有人威胁最高权威；党内不是正常分歧，而是有人试图阻断习近平继续掌权。这样一来，习近平既可以震慑军队，也可以警告政治局、退休元老和红二代家族，谁反对连任，谁就可能被归入政治阴谋。它不是法律动作，是权力清场。但问题在于，这种清场也暴露了政权的虚弱。一个稳定的权力结构不需要不断发明敌人来证明自己正确，一个真正有制度约束的政党也不会把所有失败都推给反党集团。当最高权力越集中，身边人越密集落马，说明内部信任已经崩裂，官员人人自危，军队层层猜忌，党内元老和红二代也未必甘心坐看个人权力无限延长。
所以五中全会如果演变成一场甩锅大戏，它短期内可能帮助习近平压住场面，却很难真正恢复权威。因为党内真正看见的是谁被提拔，谁可能倒台，谁被信任，谁可能反噬，谁今天靠近权力中心，谁明天就可能成为政治祭品。这种恐惧可以维持服从，却不能制造忠诚。中共高层现在的危机不只是某个将领、某个派系的问题，而是个人独裁把整个组织拖进了互相清算的死循环。五中全会尚未召开，但围绕整党、军权和高层责任的角力已经提前升温。接下来，从中共高层政治再转向北京对台路线的最新表述。大陆涉台重量级学者、中国社会科学院台湾研究所所长朱卫东近日再次阐述所谓不统而统的对台路线，引发台湾舆论关注。他6月7日在第12届两岸青年学者论坛上曾说，统一急不得，慢不得，更等不得，要处理好开渠引水和水到渠成的关系，形成不统而统的大势。8月7日，他又在第12届两岸智库学术论坛上解释，这绝不是维持现状，也不是暂缓统一，更不是接受台湾内部所谓不统、不独、不武的框架。他强调，统一是现在进行式，要通过经贸、社会、文化融合，巩固国际社会一个中国格局，反分裂、反干涉，并以海警常态化巡航等方式累积所谓统一条件。外界归纳这套说法有3层含义：北京不承认台海现状可以长期冻结，不会单纯等待政治谈判，也要在正式政治统一之前，先塑造一种台湾不能不统、不得不统的现实格局。这究竟是北京对台路线放软，还是把压力从战争威胁转为日常化、制度化、事实化的控制工程？下面请本台评论员深度分析。朱卫东这番话表面上像是在反对急统，实际上不是踩刹车，而是换挡。他释放的核心信号不是北京放弃统一时间表，而是把统一从一个终局事件改造成持续推进的过程。过去外界讨论台海，常被打不打2个字牵住，但不统而统的危险恰恰在于绕开正式战争，把压力拆成海警巡航、法律管辖、经济融合、国际空间挤压、认知战和社会渗透，让台湾在没有签字、没有谈判，甚至没有开战的情况下，被逐步推入北京设定的政治现实。所以这不是温和路线，而是灰色地带路线的理论包装。所谓不统，不是不统一；所谓不急，不是不推进；所谓水到渠成，也不是自然发生，而是先开渠、改水道、变地形。海警常态化巡航就是典型例子。军舰出现，国际社会会高度警觉；海警打着执法旗号出现，北京就可以说这是依法管辖。时间一长，台湾周边海域的实际控制、国际观感和风险边界都会被重新定义。更值得注意的是，说这番话的人不是普通评论员，而是社科院台湾研究所所长。大陆体制内涉台学者的功能往往不是自由发挥，而是替政策试水，替高层放风，替路线寻找理论语言。朱卫东把不统而统讲成一套逻辑，正好能对内交代统一没有停，对外解释没有马上动武，既安抚民族主义情绪，也降低军事冒险的国际成本。这背后反映出习近平对台路线的现实困境。一方面，北京不能公开承认统一遥遥无期，因为这会冲击民族复兴叙事；另一方面，也无法轻易发动一场高风险战争。中国经济下行，地方财政紧张，青年就业压力，外资信心变化，军队反腐延烧，都让台海战争的政治成本升高。美国、日本及周边盟友的军事准备也使北京很难相信速战速决一定可控。于是
不统而统成为折中方案，不马上开战，但每天推进；不签统一协议，但持续制造统一事实；不宣布改变现状，却不断改变现状。最关键的权力逻辑是北京把台湾问题从两岸协商改造成中央治理。一旦北京宣称海警巡航是管辖，国际组织排台是一个中国原则，经济融合是统一进程，台湾的主体性就会被压缩，谈判不再是前提，事实才是前提。台湾同不同意也不再被北京视为决定性条件。对台湾而言，这套路线比单纯五下更难应对。它不一定每天制造战争危机，却每天制造政治消耗。今天是海警，明天是航线，后天是贸易限制，再下一步是国际名称、证件、司法协助和人员往来规则。每个动作单独看都不足以引爆战争，合起来却在改变台海秩序。北京要的就是让异常变成日常，把挑衅变成惯例，把压力变成结构。朱卫东的表述显示，北京对台政策并未降温，而是在用更复杂、更长期的方式重塑台海现实。接下来转向俄乌战场，朝鲜与俄罗斯的军事合作也出现新的危险信号。乌克兰军事情报机构周三表示，朝鲜显然已经向俄罗斯提供一支约90名朝鲜士兵组成的部队，并配备大约120枚弹道导弹和6部发射装置，用于攻击乌克兰。按照乌方说法，俄罗斯计划把这支朝鲜部队部署到俄西部沃罗涅日地区。另有知情人士向路透社表示，美国方面已知悉这次部署行动，这意味着俄朝军事合作正在从弹药、导弹供应进一步走向人员、装备和作战部署的结合。自2023年底以来，俄罗斯已向乌克兰发射数十枚朝鲜制造导弹。乌方指出，朝鲜 KN-23、KN-24 导弹射程超过俄罗斯伊斯坎德尔同类型号，但精度明显不足，并与多起造成平民伤亡的袭击有关。乌克兰官员称，上周一枚朝鲜导弹在拉杜什内村造成至少5人死亡。军事专家指出，拦截弹道导弹一直是乌克兰防空体系中最脆弱的一环，而乌克兰目前又面临现代防空系统短缺。美国战争研究所评估认为，如果俄罗斯在西部部署朝鲜导弹，就可以在短期内加强对乌克兰的弹道导弹打击，同时减少对自身库存的消耗。朝鲜为什么敢把导弹、发射装置和人员一起推到俄乌战场？普京又为什么需要把平壤拉到更深位置？下面请本台评论员深度分析。这件事最关键的信号不是朝鲜给了多少导弹，而是俄乌战争的外溢已经进入一种准同盟作战的状态。过去外界看俄朝合作，更多聚焦在炮弹、火箭弹、导弹这些消耗品上。逻辑是俄罗斯打持久战，库存压力大，朝鲜有冷战式军工体系和大量旧式弹药，所以双方做交易。但现在如果乌克兰情报属实，朝鲜不只是卖武器，而是把人员、发射系统和导弹打包交给俄罗斯使用，这就不是普通军贸，而是把朝鲜军队的一部分能力嵌入俄罗斯战场体系。这背后首先反映俄罗斯的压力。普京一直试图证明俄罗斯有能力单独消耗乌克兰和整个西方援助体系，但现实是，战争打到今天，俄罗斯当然还有纵深和工业能力，却也必须寻找外部弹药、外部技术、外部战术补充伊朗无人机、朝鲜炮弹和导弹，说明莫斯科并不是完全游刃有余，而是在用各种非西方伙伴填补战场缺口。朝鲜导弹精度差，容易造成平民伤亡，但对俄罗斯来说，它们仍然有价值。一是消耗乌克兰防空弹药，二是制造城市恐慌，三是把乌克兰后方设施、能源节点和交通线持续置于威胁之下，精度不够，可以用数量和恐怖效果弥补。这正是俄罗斯打击逻辑中最冷酷的一面。其次，这也是朝鲜主动抬高自己战略身价。金正恩要的从来不是简单卖武器赚钱，而是把朝鲜从被制裁、被孤立的对象变成俄罗斯离不开的战时伙伴。朝鲜向俄罗斯提供导弹和人员，换回来的可能包括粮食、能源、外汇。
更重要的是导弹、卫星、潜艇、核武小型化等敏感技术支持。平壤在赌一件事，只要俄罗斯还需要它，联合国制裁体系就更难对朝鲜形成实质压迫。朝鲜越深度介入俄乌战争，它在东北亚的军事实力升级就越可能获得外部输血。第三，这对乌克兰非常危险。乌克兰防空最大短板就是弹道导弹拦截能力，巡航导弹、无人机可以靠多层防空体系拦截，但弹道导弹速度快，飞行轨迹复杂，对爱国者这类系统依赖很高。而乌克兰的现代防空系统本来就数量有限，还要保护基辅、重要工业城市、能源设施和前线后勤枢纽。俄罗斯如果用朝鲜导弹扩充打击波次，就可以迫使乌克兰在保城市和保前线之间做更残酷的选择。每一枚来袭导弹背后都是防空弹药、雷达覆盖和政治承压的消耗战。最后，这件事也说明国际秩序的裂缝正在扩大。西方援助乌克兰有公开程序，有国会预算，有政治争论，而俄罗斯、朝鲜、伊朗之间的合作更隐蔽、更直接，也更少受国内舆论约束。民主国家援助乌克兰，时常被选举周期和财政争论拖住，威权国家之间的战时交易却可以由少数人拍板推进。这就是今天俄乌战场最严峻的结构性问题。乌克兰面对的不是俄罗斯一个国家，而是一条正在成型的反西方军事供应链。朝鲜力挺普京不是出于什么道义，而是因为他看见了一个机会，用乌克兰人的血换取朝鲜政权的安全、技术和筹码。对西方来说，如果不能及时补上乌克兰防空短板，俄罗斯就会继续把朝鲜导弹变成战场上的低成本施压工具。俄朝军事合作继续加深，已经不只是乌克兰战场问题，也在改写欧洲安全和东北亚安全的联动格局。再来看美国对古巴军方和军购网络的新一轮制裁。美国今天宣布对古巴追加新一轮制裁，目标包括古巴革命武装力量部长阿尔瓦罗·洛佩斯·米耶拉，另外7名个人和5家国有实体也被列入名单。美国国务院称，这些对象涉及古巴对外军事合作，并为古巴政权采购军事装备和安全能力。美方声明说，相关实体被指协助古巴从美国认定的对手国家采购武器，其中包括中国和俄罗斯。美国国务院还援引其7月20日发布的报告称，古巴持续同俄罗斯和中国保持伙伴关系，并从两国获得军事装备、监控技术和其他安全能力。近几个月，美国总统川普持续加大对古巴施压，包括切断古巴重要燃料供应，并对这个加勒比岛国发出强硬威胁。与此同时，联合国专家今天稍早警告，美国制裁可能使古巴陷入全面危机。这次制裁为什么不是单纯惩罚几名官员，而是在拆古巴政权的军事采购和安全合作网络？下面请本台评论员深度分析。这条新闻的重点不在名单本身，而在美国把打击目标推进到古巴政权最核心的安全系统。革命武装力量部长被点名，国有实体和军事企业同步被纳入，说明华盛顿要处理的不是一般贸易往来，也不是象征性外交表态，而是古巴军方财政、军购渠道和对外安全合作链条。古巴的特殊性在于，它距离美国太近，又长期在政治上与华盛顿对抗。古巴的军方、国企、情报安全系统和党国结构高度绑定，外部采购不只是装备问题，也关系到政权维持、社会控制和国家安全体系运转。美国现在把军事采购网络单独拎出来，就是要告诉哈瓦那，即使经济困难、能源紧张，军方系统也不能继续稳定获得外部装备、技术和资金支持。更关键的是，美国这次把中国和俄罗斯同时放进叙事框架，古巴自身军力未必会对美国本土构成直接威胁，但如果古巴成为中俄在加勒比地区的安全支点，性质就不同了。对华盛顿来说，这不是古巴一国问题，而是大国竞争被推到美国后院，
所谓军事装备、监控技术和安全能力，真正触动的是美国对西半球影响力被削弱的担忧。因此，美国国务院那份把古巴称为21世纪共产主义之都的报告，核心作用是政治定性，先把古巴描述成地区意识形态和安全网络中心，再把它同中俄合作绑定，最后对军方和国企实施制裁。这是一条完整的压力升级路径。它的目标不是换取谈判桌上的小让步，而是迫使古巴在资源枯竭、外援受限和内部压力上升时重新计算政治成本。但制裁的矛盾也在这里，打击军方网络，瞄准的是政权核心，切断燃料和金融通道，承受冲击的却往往是普通社会。古巴本来就面临能源短缺、外汇不足和民生困难，外部封锁继续加码，可能首先造成交通、食品、药品和公共服务恶化。联合国专家所说的全面危机，指的正是这种连锁反应。经济压力会迅速传导为社会压力，而社会压力未必按照美国预期转化成政治结果。所谓精准制裁，实际运行时也很难只停留在名单上。部长、官员和企业被点名之后，外国银行会回避交易，供应商会减少合作，运输公司会担心风险，古巴绕开制裁的空间随之收窄。美国真正使用的工具不只是冻结资产，而是美元体系和全球合规压力。这种压力会沿着金融、贸易、能源和航运向外扩散。接下来最值得观察的是，古巴会不会因此更深地转向中国和俄罗斯？如果美国把正常经济和安全合作通道堵得更死，古巴就更可能依赖非西方支持。而古巴越依赖中俄，美国又越会把它视为安全威胁。这样一来，制裁会形成循环，施压制造对抗，对抗又证明继续施压的必要性，双方立场都被推向更硬的位置。所以这次制裁不是孤立事件，而是美国对古巴政策进入强硬周期的信号。它同时包含3层含义：对古巴军方切断资源，对中俄释放警告，对拉美地区展示美国仍把西半球视为自己的战略范围。古巴经济危机会不会演变成政治危机？外部制裁会不会激化新的阵营对抗？这是接下来真正要看的重点。美国对古巴的施压已经从经济封锁延伸到军事安全网络，地区紧张也可能继续升温。接下来继续关注俄罗斯方向，美国情报部门对普京可能试探北约发出重大预警。最新美国情报报告显示，俄罗斯总统普京可能在未来几年内对某个北约盟国发动有限攻击，以试探北约的决心。报告设想的情境包括网络攻击、派遣无标识武装组织、占领局部领土，甚至对北约东翼发动小规模陆地入侵。美国官员认为，俄罗斯采取行动的时间窗口可能从今年秋季延续到2029年。这份评估之所以引发高度关注，是因为美国过去曾判断，只要俄罗斯还深陷乌克兰战场，普京就不会轻易挑衅北约成员国。但美国官员透露，这一判断今年早些时候已经发生变化，原因是俄军在乌克兰前线付出巨大伤亡，推进却越来越有限。与此同时，乌克兰无人机行动持续打击俄罗斯军队和石油工业，普京在国内又承受必须取得胜利的政治压力。美国情报界担心，普京一旦感到被逼入绝境，反而可能选择更冒险的行动。报告还指出，最极端的有限陆地入侵目前可能性仍低，但正在上升。真正复杂的是，北约第5条规定，成员国遭攻击时可启动集体防御，但如果攻击形式是网络战、灰色地带行动、边境摩擦或无标识武装，北约如何认定门槛，如何统一回应，就会变得非常棘手。同时，美国内部也出现另一个隐忧，关键弹药库存承压。美国持续援助乌克兰，又卷入与伊朗的冲突，导致远程精确打击导弹、陆军战术导弹系统、毒刺防空导弹以及爱国者、SM-3、萨德等防空拦截弹库存受到关注。五角大楼和白宫否认弹药短缺，称美国拥有足够资源实现战略目标。
但战略界警告，如果中东消耗过大，美国在欧洲威慑俄罗斯，在西太平洋应对中国的能力都会受到牵动。如果普京明知北约第5条款存在，仍可能选择这种有限挑衅，他赌的究竟是北约不敢升级，还是美国已经被多线消耗牵制住了？下面请本台评论员深度分析。这条消息的关键不是俄罗斯马上要全面进攻北约，而是普京可能正在寻找一种低于战争门槛、高于正常冲突的测试方式。对俄罗斯来说，最有价值的不是占多少土地，而是打碎北约的政治一致性。只要莫斯科能制造一个模糊事件，让北约内部围绕这算不算第5条款争吵，就已经达到战略目的。这正是俄罗斯多年擅长的灰色地带战术，它不一定派正规军高举国旗越境，而可能是网络瘫痪、电网攻击、边境炮弹、无人机误入、雇佣兵渗透、少量武装人员突然控制某个敏感地点，动作不大，但政治后果极大。北约如果强硬回应，就有升级风险；如果软弱处理，就等于告诉莫斯科，联盟防线可以被一点一点试探。普京真正盯着的是美国的决心。北约军事上强大，但政治上必须依赖美国拍板。一旦华盛顿陷入欧洲、乌克兰、中东、西太平洋多线压力，俄罗斯呢就会判断美国不愿为一次有限挑衅付出全面对抗代价。美国弹药库存争议也在释放信号，不是美国没有武器，而是美国的全球承诺已经超过了军工体系的补给速度。对手看的不是白宫声明，而是产能、库存和持续作战能力。更危险的是，普京在乌克兰战场越难取胜，越需要一个新的叙事来证明自己没有失败。对内，他需要展示俄罗斯仍能主动塑造欧洲安全格局；对外，他要证明西方援乌的代价正在上升，有限挑衅北约，正好可以把焦点从乌克兰前线转移到整个欧洲安全秩序。所以这份情报报告背后是一场典型的大国消耗战。俄罗斯在消耗乌克兰，也在消耗北约耐心；美国在支撑乌克兰应对中东，同时还要保留对中国的威慑。谁先暴露政治分裂、工业短板和战略疲态，谁就会被对手进一步施压。普京如果真的迈出危险一步，打的不是某一段边境，而是北约共同防御这块招牌的可信度。也就是说，俄罗斯最可能选择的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大战，而是一场精心设计的门槛测试。而北约和美国能否统一、迅速、明确回应，将直接决定欧洲安全局势是否继续恶化。再把视线转回中国大陆，一起基层刑事案件正在引发舆论对地方治理的强烈质疑。河南驻马店西平县百城街道7月30日发生一起刑事案件，造成1人死亡，多人受伤。当地警方通报称，51岁夏某刚涉案后在逃，携带凶器具有危险性，并以最高5万元征集线索。警方把案件起因概括为邻里琐事，但在网络舆论中，事件迅速出现另一个版本。多种传闻称，嫌疑人长期遭到邻里强势者欺压，冲突积累已久，甚至有人称涉事一方与村级权力有关。相关说法尚未得到官方完整披露证实，但它已经形成强烈舆论反弹。大量网民称嫌疑人为老夏西平大侠，有人公开表示拒绝举报，也有人讽刺当地出动无人机、警犬、热成像设备和大批警力搜捕，却让人联想到失踪儿童、欠薪、家暴、土地侵权等案件中，公众很少看到同等规模的投入。据网传视频显示，搜捕行动中，道路两侧有警察、特警、民警以及身穿迷彩服人员列队排查，现场还出现多辆大巴运送人员。到目前为止，围绕案件前因后果、双方长期矛盾、基层组织是否介入、此前是否有报警或调解记录，官方并未给出更完整说明。为什么一个被警方通缉的嫌疑人会在舆论场被包装成西平大侠？这背后到底是民间情绪失控，还是基层治理信用破产？下面请本台评论员深度分析。这起事件最值得关注的
不只是案件本身，而是官方叙事与民间叙事的彻底对撞。警方用邻里琐事4个字定调，但民众看到的不是琐事，而是长期积怨、基层强权、申诉无门和权力遮蔽。官方越是简单通报，民间越会自动补全故事；官方越是不解释过程，舆论越会争夺解释权。这不是普通网络情绪，这是公信力断裂之后的集体反叛。在正常社会里，刑事案件应当由法律处理，暴力不能被浪漫化。但问题在于，当人们已经不相信法律能够保护弱者，不相信调解能解决矛盾，不相信信访能上达真实情况，不相信基层干部会被约束，舆论就会转向另一套价值判断，谁被逼到最后，谁就被想象成反抗者。所谓西平大侠的出现，本质上不是民众崇拜暴力，而是民众在用极端方式表达对制度性失灵的愤怒。这也正击中习近平所谓枫桥经验的核心失败。枫桥经验呢，表面上讲矛盾不上交就地解决，实际上在今天的中国基层，很多时候变成矛盾不许上交，舆情必须压住，弱者必须服从。群众没有真正被赋权监督地方权力，而是被网格化、被监控化、被维稳化。基层组织不是中立裁判，往往成了稳定优先逻辑下的权力节点。一旦村干部、地方关系网、派出所、调解机构和维稳体系形成闭环，普通人面对的就不是一条救济通道，而是一堵墙。更讽刺的是，追捕时的组织能力越强，越暴露平时治理的选择性无能。无人机能飞，警犬能上，热成像能用，大批人员能调集，说明系统不是没有能力，而是能力用在什么地方，取决于政治优先级。找人可以兴师动众，维稳可以雷霆出击，但面对失踪儿童、拖欠工资、家暴求助、土地侵权、长期欺凌，很多地方却拖延、推诿、冷处理。民众看懂了这一点，所以他们质问的不是某一次搜捕，而是整个公权力系统到底为谁运转。这起事件呢，还释放出一个危险信号，当官方无法提供可信真相，社会就会进入民间判案状态。事实越模糊，情绪越激烈，信息越黑箱，传闻越有市场。官方本来掌握调查资源，却只给结论不给链条，只给定性不给背景，最后等于把解释权拱手让给网络。民众未必知道全部真相，但他们有长期经验，弱者吃亏，强者有路，权力护短，司法迟到。这个经验一旦压过官方通报，任何标准化公告都会失效。所以西平大侠不是一个孤立标签，而是基层治理危机的镜子。它照出的是权力大于法律，稳定压倒公正，信息封锁催生对抗。习近平重提枫桥经验，想把矛盾压在基层，想把社会变成可控网格，但被压住的矛盾不会消失，只会在下一次冲突中以更激烈的方式爆开。当越来越多人把私利报复想象成最后的正义，维稳体系就不是胜利，而是已经失灵。西平事件留下的最大警讯是，基层权力如果不能被约束，官方真相如果不能被信任，每一次地方冲突都可能迅速演变成体制信用危机。接下来关注香港金融市场，一项针对香港保险收益的征税消息正在引发震动。中国税务部门据报已经开始对香港保险收益征税。中国媒体财新8月5日报道，相关征税目前尚未全面铺开，但北京、浙江、杭州已经出现多个案例，境外保险收益税率为 20%， 参照中国个人所得税中利息、股息、红利所得的税率执行。消息传出后，宝诚集团、汇丰控股、渣打集团等金融股明显下跌。彭博报道，宝诚在伦敦交易时段一度暴跌 13%， 创下2020年3月以来最大盘中跌幅。汇丰和渣打也一度下挫超过 6.5%。香港保险业长期依赖中国大陆访客购买保单，宝诚、友邦等公司的新业务利润都与这部分客户高度相关。香港也是宝诚2025年最大的盈利来源地。
报道还指出，中国大陆税务居民购买香港保险后取得的分红、股息、派发以及预缴保费产生的利息，未来都可能被纳入征税范围。中国大陆自2018年起与香港同步启动 CRS 涉税信息交换，税务机关已经可以通过自动交换机制获取境外金融账户和保险数据。一个原本被视为资金避风港和国际金融窗口的香港，为什么正在变成北京强化税收和资本管制的前线？下面请本台评论员深度分析。这件事表面上是征税，实质上是北京把对内地居民财富的控制边界进一步推到香港。过去很多大陆中产和富裕阶层到香港买保险，并不只是为了保障本身，更是为了资产配置、货币转换、财富传承和规避内地金融不确定性。香港保险产品的吸引力，一部分来自国际化市场，一部分来自相对独立的法律和金融环境。现在北京对收益征收 20% 的个人所得税，打击的正是这条通道的制度价差。更关键的是，这不是孤立动作。今年5月，中国证监会联合多个部门限制大陆用户跨境投资，已经释放出一个信号：资本不能随意向外走，居民财富不能轻易脱离国家监管视野。现在税务部门盯上香港保单收益，等于把监管从证券投资推进到保险产品，从交易环节推进到收益环节。北京要的不是单笔税款，而是告诉市场，只要你是中国税收居民，你的境外收入、境外资产、境外金融安排都可以被追踪、被征管、被重新定价。这对香港的打击很深。香港过去最重要的功能是在中国和全球资本之间做缓冲层，它既服务中国资本出海，也吸引海外资本进入中国，同时为大陆居民提供一种制度备选。可是当北京越来越不信任资本自由流动，香港的缓冲功能就会被压缩。香港越向内地，它的国际金融溢价就越低。香港越被纳入内地税务和监管系统，投资者就越难相信这里仍然是独立的财富管理中心。这也反映出中共当前的财政和金融压力，经济放缓，地方债沉重，房地产长期低迷，财政系统必然寻找新的税源。过去不容易看见的境外收益，现在通过 CRS 机制变得可见。过去执行成本高的跨境资产，现在在数字化监管下变得可征管。所谓依法纳税，背后是国家财政压力和资本外流焦虑叠加之后的制度收紧。保险公司股价下跌，是市场对这一趋势的直接投票。投资者担心的不是几个城市试点，而是政策一旦铺开，会削弱香港保险相对内地产品的吸引力，影响大陆访客需求。更大的风险在于，北京今天可以征税，明天也可以提高申报要求，后天还可以设置更严格的购买限制。市场最怕的不是税率本身，而是规则边界不断向权力让步。所以这次香港保险收益征税是北京对香港金融自由度的一次再切割。它说明香港不再只是国际市场的一部分，也越来越成为中共内部治理体系的延伸。对大陆居民来说，境外配置的空间在缩小；对香港来说，金融中心的独特性在被消耗。对国际市场来说，真正需要重新评估的是，香港还有多少规则是由市场决定，而不是由北京的财政和安全逻辑决定。香港保险收益被纳入征税视野，折射出的不只是一个行业承压，更是北京对跨境财富和香港金融功能的重新收紧。接下来继续关注大陆高净值人群，离岸信托补税风暴也正在发酵。有关离岸信托补税的消息正在中国高净值人群中引发震动。报道披露，潘石屹早在2005年 SOHO 中国赴港上市前，就将夫妻二人合计 94.78% 的股权装入开曼群岛信托。此后 SOHO 中国多年分红、出售资产所得持续进入这一离岸架构。市场估算，潘石屹相关历史税款可能在20亿到30亿元之间。如果涉及信托清算，总额可能升至50亿到70亿元。
真正改变局面的是财政部和税务总局在2026年7月24日发布的新公告。文件核心指向离岸信托的3道税口：财产装入信托视同转让，按财产增值缴纳个人所得税；信托存续期间产生收益，即便没有分配，也要按年计税。信托终止清算时，收益还要再进入征税环节。与此同时，新规强调实质重于形式，也就是说，不管名义受益人是谁，信托设在哪里，护照是哪国，最终看的是谁实际控制财产。这意味着过去20年相当普遍的一套安排正在被重新定性。许多企业家在上市前后把股权、大额现金放入开曼、BVI 等离岸信托，以达到分红、增值、传承的税务延后甚至规避效果。现在，随着 CRS 跨境账户信息交换和金税系统比对能力强化，境外资产不再是税务盲区。报道还提到，除潘石屹外，龙湖、海底捞、达利食品、美团、小米等相关家族或创始人都可能面临不同规模的潜在税负。问题是，为什么一张税单会被视为一个时代结束的信号？这背后到底是单纯补税，还是财富、权力和国家财政关系的重新划线？下面请本台评论员深度分析。这件事不能只看成潘石屹一个人的税务麻烦，它真正的爆点在于，过去中国资本最熟悉的一条路正在被堵死，在中国市场完成原始积累，在香港或海外完成上市融资，再通过离岸信托把财富从境内监管、税务责任和代际传承约束中剥离出去。过去这套游戏的关键是法律形式和实际控制之间的缝隙，资产写给信托，受益人写给家属，控制权通过协议、保护人、家族安排继续掌握在原主人手里。表面上看，财产已经不属于你，实际上分红流向、资产处置、传承安排仍然围绕同一个家族意志运转。离岸信托最值钱的地方不只是避税，而是把财富从国家可见范围内移出去。现在监管的刀口正是砍向这条缝隙，实质重于形式几个字，杀伤力极强。他的意思是不再陪你玩纸面游戏，谁享受收益，谁安排结构，谁保留控制，谁就是税务上的责任主体。护照不能洗掉财富来源，开曼壳不能切断中国市场带来的收益链条，信托文件也不能把实际控制人变成局外人。更重要的是财政背景，地方债、房地产下行、土地财政收缩、消费疲弱，这些压力摆在那儿，对普通人加税会带来社会反弹，对企业经营继续挤压又可能伤害就业。那么高净值人群的境外资产就成了最清晰、最有象征意义，也最容易获得政治正当性的征收对象。过去你享受了中国城市化、房地产、互联网和资本市场的红利，现在国家要求你把对应的税务义务补回来，这还会产生连锁效应。第一，家族办公室和跨境税务服务会进入紧急重构期，过去那些标准方案不再安全。第二，企业家减持会变得更敏感，因为每一次变现都可能触发巨额税负。第三，财富外迁的成本会上升，想用复杂架构把资产彻底搬走会越来越难。所以这不是一张税单，而是一种权利声明。财富可以国际化，但税权要重新收回；资本可以设计结构，但最终解释权在国家手里。潘石屹只是最醒目的案例，真正被警告的是整个离岸财富阶层。离岸信托从保险箱变成显影剂，暴露的是财富流向，也暴露的是国家税权重新伸展的方向。最后来看一条社会新闻。广东揭阳旺旺事件引发的民间声援正在受到当局压制。今年6月28日，广东揭阳发生一起虐待流浪狗事件，引发持续关注。当地4名未满14岁的男童在街头虐待流浪母狗旺旺及其3只幼犬，
包括殴打、拖行，并使用易燃液体焚烧，最终导致4只狗死亡。相关视频被上传网络后，引发大陆和海外舆论强烈反弹，许多网民呼吁推动反虐待动物立法。不过，围绕旺旺事件的声援，在中国大陆很快遭到压制。有网民披露，自己因在网上声援旺旺，呼吁动物保护立法，被警察上门警告，要求不得在网络上乱说话。也有网民表示，因转发相关视频，凌晨遭公安上门检查手机，杭州商场内声援旺旺的巨幅海报被撤下，相关帖文也被删除。与此同时，海外动物保护组织发起联署，要求中方追究监护人责任，对涉事未成年人进行心理干预，并推动反虐待动物立法，已有超过7万人响应。一场针对虐待动物的民间呼吁，为什么会被当局视为需要压制的社会行动？下面请本台评论员继续分析。这起事件的核心已经不只是几名未成年人残忍虐杀动物，而是一个政权如何看待生命，如何处理民间自发组织，如何恐惧道德共识的问题。正常社会面对这种事件，首先会讨论未成年人教育、监护责任、平台传播、动物保护法律缺位。但在中共体制下，问题很快从虐待动物变成谁在组织发生，从怎样保护生命变成怎样压制舆情，这正是制度病灶所在。为什么一个声援流浪狗的帖子会惊动警察？因为中共真正害怕的不是一只狗，而是围绕这只狗形成的公共情感和公共行动。人们开始问，生命有没有尊严？弱者遭虐杀，制度该不该介入？法律为什么长期缺位？监护人为什么可以逃避责任？这些问题表面上指向动物保护，进一步就会指向人的权利、权利的边界和社会的基本良知。对一个靠恐惧和服从维持秩序的政权来说，任何自发的道德动员都可能被视为不稳定因素。更深一层看，中共长期制造的是一种反生命的政治文化。过去在战争和政治运动中，杀狗可以被包装成革命需要。文革时期，养宠物被扣上资产阶级生活方式的帽子，打杀宠物成为政治表态。奥运前的城市治理中，流浪犬被当成影响形象的障碍。清零时期，居民被拉走隔离，家中宠物被破门扑杀，也被说成服从防疫大局。这里一以贯之的逻辑是，个体生命不重要，权力目标最重要，感情不重要，命令最重要，尊严不重要，控制最重要。所以反虐待动物立法迟迟不能推进，并不是技术问题，而是政治问题。法律一旦承认动物不应被残忍对待，就等于承认生命有不可随意践踏的底线。一旦社会开始围绕弱小生命建立道德共识，就会自然追问被强拆者、被关押者、被失踪者、被封控者，他们的生命和尊严又在哪里？动物保护意识和人权意识之间并不是割裂的。一个人能感受到动物的痛苦，也更容易感受到人的痛苦。一个社会愿意为无声者发声，也更可能为受压迫者发声。这正是中共最害怕的连锁反应。旺旺事件让外界看到，大陆民间并不缺少同情心，也不缺少行动力，真正缺少的是一个允许良知表达、允许法律回应、允许社会自我修复的制度环境。当声援者被警告，海报被撤下，帖子被删除，说明权力再次站在了施暴文化的阴影一边。虐狗者固然残忍，但让残忍长期有市场，让立法长期无回应，让发声者反而承压的是更大的制度性暴力。从动物保护到公共良知，旺旺事件暴露出的不只是个案残忍，更是权力对民间道德动员的高度警惕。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收看。